我刚前面有提到下礼拜还有两档的新 ETF 要做报道，所以汉伟老师，你认为跟9401一样都有豆腐可以吃？对，而且现在已经市场的法人就已经如火如荼，我们看一下，刚刚我们有找几档新基金嘛，然后我们想，我刚刚就跟大家讲，我想看这些基金公告的可能成分持股有哪些是重复的，重复的三档的有汉唐，那两档的有鸿海、联发科，还有刚刚郑老师讲的联咏、瑞仪跟历程。我们先看联咏，因为这刚好郑老师有提到联咏为什么最近这么强，如果下面放投信你就会发现，嚯，他这个买盘真的力道是蛮强悍的，就是在投信这一块有没有？哦，几乎每天买。可是如果同样你去对比联发科2454，你就会发现截稿日之前，投信真的是在卖的。鸿海也是有一点这样的状况，投信是在卖的，所以它的股价就稍微有点修正。那你再看到联咏，你就会发现哦。所以刚刚燕婷问我说，这个是已经在抢还是准备要抢？我跟大家讲，我觉得市场上面的法人已经在摩拳擦掌了。哦，那所以我们再来看2404的汉唐，哦，也是如此哦。哦，你看它的股价根本就没有受到在上礼拜太大的波动，哦，也是一样出现这样上涨。然后6176的瑞仪，哦，也是投信站在买方，股价也是很快就上去。那6239的历程，哦，这也是哎，没想到投，当然它股价就比较弱一点点，感觉起来它的投信的买盘可能没有前面这讲这么强，但是它修正的幅度反而没有其他电子股来的大，而且历程哦，其实最近的哦，这个我觉得 AI 已经热到哦，没什么题材了。从几奈米到 CoWoS， 现在变面板级赛出封装，因为周老师都在笑。哎，所以那个到底有没有可能啊？有可能啊，因为他就是说，其实我有去研究什么叫面板级赛出封，以前的那个封装就是晶圆去封啊，它就可以一个很大的那个面板，然后里面就可以封好几个晶圆，所以可以一次封好几个哦，就是面板级赛出封装。那6239的历程，它就是有踩到这一块。所以我觉得，当然我觉得这个是题材很好，我没有说对还错，我的意思是说 AI 走到现在已经从制程走到封装了，那之后不知道到底还会走到哪里，那我们再来去考量。那所以整体来看，我会建议大家啦，先以这些基金持有加速的哦，就是有重复的比重来去做观察。那当然我也不是说鸿海跟联发科不好，鸿海我很认同刚刚郑老师有提到，其实你去，因为我表格当中我有做一下本益比跟股价净值比，因为鸿海持有一个股东人数相当多，投资人也相当注意这一档，只要提到鸿海，我相信也有一定的这个关注度跟搜寻度都会有。那我觉得你仔细去看它的本益比其实12.1倍，股价净值只有1.31倍，在00940募集这段期间它大涨，很多人是扼腕，因为他卖掉鸿海去买这个 ETF。所以那为什么他会卖？因为他觉得哦，可能 ETF 会涨比较快，鸿海我已经摆了2-3年都没有动，所以相对来讲我觉得它是有长线的这个一个观察的指标，然后倒不是说现在这些不好，只是说如果你要抢短，不妨我们刚刚提到的汉唐、联咏、瑞仪跟历程给大家做一个参考。OK， 就是从 ETF 搭台的是所有你帮大家做比对出来，就刚刚新发行，新发行的，因为你新发就是燕婷讲了，新发行才会有新买盘嘛，对不对？啊，但是我要等到新发行才买，然后还是要买旧的 ETF， 这个我都不得罪大家，不妨从成分股里面做一个挑选。OK， 非常用心，帮我们就是那三档新发行的这个叠加，然后交叉比对出来的，然后再从投信去挑选的。是，所以如果在这些当中，投信能够还有一路一直买的，都还是有一些空间性可以吃。是，没有错。OK， 好，提供给大家做参考了。其实有很多的一个市场排程都帮大家做整理，整体看起来台股应该是安全无疑。您收看的是股海洋帆。